Bonjour, comment ça va? 我是波尼，我来自法国。经常有人说，哇，你的中文说得好好，你是不是个假老外？其实我7岁的时候就已经来到中国啦。小的时候，我爸爸说他想要来中国，后来就来到了中国的广西桂林。来了之后，他也不想走了。你去过桂林吗？那里有高山流水，还有烟雨漓江，那里有遍地的黄金油菜花，还有车水马龙的西街，那里有20元人民币背景，还有可以攀岩的喀斯特地貌岩石。上了大学，我来到了武汉。武汉又是一座与法国结缘的城市。记得有一次，武汉的法国领事馆邀请了在武汉的所有法国留学生到一个酒店吃鸡尾酒会。那个时候，他请我们吃了法式大餐，领事馆的负责人还邀请我一起聊天，聊了一下我在中国的生活，跟我说如果在中国有什么困难，都可以来找他们。武汉还有法语联盟，隶属于法国外交部和武汉大学。另外，武汉大学还有法语协会。每年我都会去参加他们的红酒舞会。我在中国生活离不开中国的技术，如果没有中国的 APP， 我不知道我的生活会是怎么样的。早上坐地铁，我用轨道交通 APP， 中午吃午饭，我用外卖 APP， 准备付钱了，我用支付宝 APP， 双十一到了，我用网购 APP， 去旅游坐高铁，我用订票 APP。 所以说，技术改变生活。来到中国，中国变成了我的第二个家。因为中国，我丰富了我的文化知识，我享受到了先进和便捷的技术，我品尝到了最美味的食物，同时我还体验到了中国的人文情怀。所以喜欢你有道理。